快乐没有终止，钓鱼只是开始。放下手头工作，抛开所有烦恼，两横一竖就是干。此生尽量不留遗憾。又到红旗干线了，看看今天怎么样。这到这儿了，这鱼钩就不行了，换鱼钩了。一把小竿支进去了，坐等鱼上钩。我媳妇上那块去钓去了，在那个位置。虽然这鱼不厚，但是也是双飞鹰，上一对儿，没别的鱼，全是白鱼呀。啊，这个头也行，都这么大的也中。看看你看这个大师傅，这家这竿，这啥情况啊？你钓几个了？我就钓6、7个。我也钓6、7个。你看这鱼情太刺。哎，咬了。好了。没上来。这头是咬一口没上来。嗯。要这是中小，要这是那啥，应该是个白鱼。都是白鱼，我钓的几个都是白鱼。我钓的全是那啥双节鱼。这我媳妇钓的6、7条小鱼儿，干巴鱼儿。双节鱼你能钓着是吧？那双节鱼我是没钓着，等会儿回去我给你演示钓2条。那玩意儿等会儿就搁那儿钓一个，那还钓不着啊。你这哪个竿钓的？我这竿钓的。我那小竿呢？我这是小竿。再玩会儿都行。你喊我啊，你多收就收。行。是啥鱼啊？我看你都站起来了，我寻思这个大了，你看不小这个，这家得2两多吧？不能有，我那天钓干它2大了。那天大。上鱼就可以对付玩啊，这不上鱼是最闹的。上个鲶鱼球子，你看看，哎呦，我就以为这竿搁里边刮大草了呢。这拨了竿，这小玩意儿拨了竿，拨了挺猛的。这都没人钓鱼了，这鱼口不好啊，都没人钓了，都回家了。打个广告，我现在自从喝上百岁山之后了，别的水我就不喝了，因为它是天然的矿泉水，特别是在吃饼干的时候，必须得喝一口百岁山，要不真是干巴的噎挺啊！吃个饼干的功夫就下上雨了啊，滴答上来。这收拾干了，一会儿下点雨，一阵下阵雨啊，主要是鱼不咬钩啊，咬钩能多玩一会儿。下雨是咬钩，不下雨还不咬了。下雨的时候，这不草窠里。看看今天可怜的渔获吧，这俺俩人钓的，能有半斤吗？没有半斤也4两，也就这意思。那够炸一盘的了。除了白鱼、鸭螺、川丁鱼，还有2个鲶鱼球子，没别的鱼。这白虾那蚯蚓，你这蚯蚓大不了有多少？是那可真磕碜人呢。收拾撤退回家了。收拾吧，你这没钓鱼就收拾，快点的。